大家好，我是侯文忠啊，我只做爱怨叹阿妈的外孙内边和马来西亚人、佮台湾人我被创的疫苗，佮有一个配角叫做“热”，但是咧，对于讲华北歌的人是有淡薄困难，开头佮 NG，and then 后尾佮是立写 K。哇！我看到马来西亚的华北歌翻译就是恩杰克、恩吉克。我唔知你人是安怎翻译的。有时讲我是感觉你人安尼翻唱是真正奇怪。若是讲你爱硬硬配一汉字和热，我想到的是专将话吉立的吉，潮州普宁话是热立嘅热，潮州潮安话是热立嘅热，费用客家啊係熱立。我解釋一下按照華北歌音譯，熱愛用到三個字恩結克，主要原因是華北歌無開頭 NG 嘅音，佮後尾音 HPTK 這四款立寫，嘛就是古漢歌嘅特徵。迄首尾嘅立寫就是前後讀音 glottal stop。華南漢歌比如講泉州話、廣府話、客話、潮州話，則保留立寫，所以講敢若用一個字就會使概括熱這款讀音。但是華北歌就無這款優勢，因為伊失去古漢歌的立寫了。